小帅从小就喜欢欺负张大帅。红烧猪蹄，好吃。别咬他痔疮。继续吃猪蹄。大帅也会偷偷给他零食。拿去吧。谢谢哥哥。小帅大一点就开始偷零食。拿来吧你，拿来吧你。虽然没狗得，但他有饭得。大帅吃狗粮，他从来不会抢。放我碗你，因为他们有自己的碗。给你倒了，快吃吧。最近我给他们换了纯粹黑标狗粮，它是真正的无骨狗粮。纯粹黑标是做了10年的国产老品牌了。因为小帅最近要长膘，所以我给他们换了。狗粮没有那种滑滑的油腻感，吃了也不用担心它长得也很。我家2条小狗都特别爱吃，特别是里面这个鸡肉冻，原材料干干净净，是做了56项检测的。毛孩子爱吃，而且家长也放心。吃饱了吗？没有。去干嘛啦？快帮我！这里还有一颗，好吃。吃了它，小帅最近也在嘎嘎长肉。